哥，哎，格格，我来接。格格，您坐。格格，您肚子已经这么大了，一定要格外小心。喏，怎么了，格格？梳脏了吗？没有啊。小翠，我不知道怎么了，突然一阵心慌意乱。你说，不会是王爷出什么事了吧？说到底，格格，你还是放心不下王爷。既然格格这么关心王爷，平时的时候啊，为什么不多给回些信，多说一些关心他的话呢？放心，王爷啊，一定会没事的。你是为了我才打开城门，虽然说逆贼已经铲除，但是我军伤亡惨重，都是我不好。不，是我监军不力，该负责任的应该是我，我已呈报给皇上，自请其罪。靖轩，要不是因为我行事过于莽撞暴露了行踪，你也不会因为救我而犯下这么大的错误，我怎么能让你替我背黑锅呢？自请处分，一句自请处分就能交代得了吗？现在朝廷已经是损兵折将，伤亡惨重，并且是军心受挫，你说一句简单的自请处分能有什么用？皇上请息怒，此事尚有疑点，还是等查明之后再做处分吧。这个靖轩呢，罔顾朕的命令竟敢擅自出兵，你说朕不处置他如何立威？德公公，奴才在。立刻谕令下去，叫图哈押解庆王爷回京师问罪。这快去快去。皇上，那守城怎么办？令传御亲王福全前去接替。是，臣遵旨。这靖轩怎么会出这么大的事情呢？哎呀，这可怎么办呢？哎，这要急死我了！哎呦，真是要急死我了！额娘，你说靖轩现在在边城是什么样的情况，我们都不知道，这让我怎么办才好啊？好了，别哭了，别哭了！哎呀，真是的。怎么办好呢？额娘，姐姐，你们不要着急，我们现在最重要的是要先把靖轩救出来。对，额娘，我现在就进宫去求老祖宗帮忙，好吗？对对对对，老祖宗平时啊最疼你和靖轩，他一定会帮这个忙的，快去吧。哎，等等，你这行动不便啊，额娘跟你一块去，走，一块去。哎，我也跟你们一块去。哎呦，你就别凑热闹了，赶快求你阿玛去上奏皇上，让皇上饶了靖轩啊。妹妹，现在是靖轩的关键时刻，无论我们姐妹俩怎么样都要齐心协力救他出来才行，老祖宗那儿就麻烦你了，你一定要求他老人家把靖轩救出来。姐姐你放心吧，我知道事情的严重性，你不说我也会尽心尽力的救靖轩的。额娘，我们走吧。别说了别说了，赶快走吧。走。希儿，备轿。是。主子，
庆王府的太府尹与美丽哥哥来了。嗯，请。老祖宗吉祥。免了吧。老祖宗吉祥。快起来，快起来，免得动了胎气可不得了啊。哎呦，老祖宗求求你赶快救救静轩这孩子吧。是啊，老祖宗，我现在一心就在静轩身上，我求求你快救救他。我也正在为此事担心呢。快坐，快坐。哎呦，快别坐了，老祖宗。老祖宗，静轩这孩子虽然桀骜不驯，但他绝不是惹事之人。这次惹得皇上龙颜大怒，还请老祖宗向皇上求个情，救救静轩这孩子吧。是啊，老祖宗，静轩对于国事一向都很稳重，这一次出这么大的差错，里面一定是有原因的。求求老祖宗，您去跟皇上说说，一定要调查清楚再做定夺。我知道你们担心着静轩的安危，我又何尝不是呢？这事儿就算你们不来求我，我也不会袖手旁观的。只是此事关系重大，我们还是等静轩一行人回来问个明白。此时哀家也不宜进言。可是你还是先回去吧。启禀皇上，庆王爷忠心耿耿，一心报国，请皇上明察。扎木朗啊，扎木朗，朕不看都知道你这奏折上说些什么内容。看到没有，看到没有，看到没有，这些奏折通通都是为那个静轩说话的。不错啊，扎木朗，看来你的确交友广阔呀。这么短的时间，便有这么多的朝廷大臣分进合击为静轩说话呀。皇上，臣不敢接党营私，这是庆王爷自结善缘，大家是主动为其求情的。混账！静轩此次擅自出兵，损失惨重，你们竟敢保他？皇上圣察，皇上圣察。你们这些臣工不思为朕实心办事，专想私人情谊，对得起朝廷吗？皇上，臣一心忠于皇上，一心报效朝廷，请皇上恕罪。朕知道你维护女婿心切，这也是人之常情。不过静轩这件事情，朕自有主张，你们毋庸置疑，滚吧。这臣告退。王爷，得罪了。有何？皇上谕令，即刻押解回京，委屈王爷了。出发吧。这老祖宗就让我们在这等啊等啊，这皇上也不让大臣们上奏折。静轩，静轩怎么办呢？
这谁能救我们孤儿寡母呢？可怜我们都是女眷，妹妹和我又行动不便，能力有限，看来这次真的是束手无策了。